來看有一個太太到家人去洗牙齒，洗到一半，感覺伊的腳真痛，結果一個看驚死人哦！這個腳盤竟然簽一支車馬，這個太太是痛到無法度行路。救護人員撒軟膠進入牙齒啊！這個單位前一個負責人坐伫椅仔頂，表情看起來真痛苦。你有跌倒嗎？沒有啦。一支竹籤啊，插入伊的正邊的腳盤，看起來真恐怖。這個負責人痛到無在條行。你有感覺？有啊，有感覺，那還記得吧？好的。我剛剛本來想抽出來，好像不行。不要自己抽了，怕等下會流血。代志發生伫家人出名愛死路牙齒啊，每一台美心，不管是甜的、鹹的、甜的、烘的，為了方便民眾，差不多攏會付簽啊。這個負責人應該是互人等於塗開竹籤啊去擦掉的，是講會擦到這深，實在互人想袂到。不知道怎麼踩的啊，那竹籤應該破壞力沒那麼大吧？就很危險，因為平白無故來逛街就被意外傷害啊！哎呀，所以說你說大家應該要把竹籤不要吃了，不要隨便亂丟。借過一下啊，妹妹借過一下。是一個家嘛好暗去想到這個負責人都佇個軟橋頂，這聲牙齒啊慢慢洗啊，直接入去病院。腳上插的竹籤沒有流血，那我們就請他移動到擔架上面，然後將他推到夜市的入口處，再將他送往基隆醫院。唔難看，這個竹籤啊，雖然無偌大支，也過依然有殺傷力。你若烏白單調，除了破壞環境以外，可能會變成傷人的暗器。